格鲁特被迫穿上了掠夺者的衣服，看着他痛苦的挣扎，光头又残忍地将啤酒倒在他的头上。纵使格鲁特非常生气，但由于失去伙伴，他也只能任由对方无情戏耍。就在刚刚，以电击脸为首的一众掠夺者实行政变，他们不仅绑住了前任老大永渡，甚至还将永渡的支持者全部投放至太空，最终变成了一尊尊冷冻雕像。他们将浣熊和永渡囚禁了起来，准备第二天送给小金人换取赏金。之后，一群人挤在船长室呼呼大睡，殊不知浑身湿漉的格鲁特已经溜达到了监狱。永渡尝试让他帮忙取回控制少剑的原型机，本以为描述的已经很清楚了，可下一秒，接着格鲁特带来的不是变异老鼠，就是机械眼镜，甚至拉来了一台缝纫机。最后还是在秘书格林的帮助下，永渡成功拿到了原型机。等看守的警卫们发现时，浣熊已经将原型机装在永渡头上。之后他一声令下，那少剑就像装了自瞄一样指哪打哪。即使面对上百名手持武器的反抗军，永渡也只是淡定地吹个口哨，整个机舱顿时就像下饺子一样。而这时格鲁特看到了之前欺负过自己的光头，于是他二话不说冲了上去，接着一个藤鞭就将其解决。随后三人一路杀到了监控室，这下可就真的是自瞄加透视。永渡吹着口哨将所有人通通解决，而浣熊则负责靠近的敌人，他们完美配合。最后一个加速瞬间点燃了整艘飞船，永渡他们则乘坐第3逃生舱，准备去一哥的星球寻找星爵他们。但他们到达目的地要进行700多次空间跳跃，而哺乳动物的极限就是50次，所以在穿过水母层过后，他们便开始了原地变异。与此同时，星爵他们来到了一哥的星球，这里简直就是人间天堂。之后，一哥向众人介绍，自己原本只是一颗大脑，在经过数千年的学习过后，他掌握了控制原子的能力。于是通过一层又一层的包裹，最终创造出了这颗美丽的星球，而一哥也就此诞生。之后他来到地球，并与星爵的母亲一见钟情。当他得知有个地球人能手握力量宝石时，便坚信这人一定就是自己的孩子。而从小失去母爱的星爵也渐渐接受了这个父亲，并且在一哥的帮助下成功解锁了天神的力量。可虽然星爵如愿找到了亲人，但卡魔拉却认为这一切太过诡异，不管是一哥还是这颗星球。为此二人还大吵一架。卡魔拉一气之下独自来到后山，而这时天空突然出现一艘飞船，并不断地朝他射击。而来袭者正是妹妹星云，她不要命地疯狂扫射。卡魔拉好不容易逃进山洞，可星云却驾驶飞船冲了进来，眼看对方被卡住无法动弹，卡魔拉捡起地上的加特林展开了绝地反击。很快飞船被打爆，但关键时刻卡魔拉却掰开肛门再次救下星云。原来他们本就情同手足，由于灭霸每天让二人玩命厮杀，而失败者则会被换掉身体的某个器官。几十年星云从未赢过一次，而身为姐姐的卡魔拉也没有放过一次水。卡魔拉终于意识到自己的错误，然而就在山洞的一旁，那堆成山的动物骸骨却预示着他们此时正深陷虎穴之中。